您好，露营吗？我们之前联系了不？联系了，我们后面一个车没到。哦 ，OK。还有个位置吗？对，这儿一个位置，然后还有一个木屋。那个木屋有1室1厅1阳台，那边可以住2家人，没问题。我们3家人想住在一起。哎，那住不了。住在一起不得行啊？对，可以住到，您可以看看，我待会儿带您上那木屋看看，您先看一下这个营位，这个位置，或者是尽头那个位置。要不这个位置，要不那个位置。对。有厕所，有水电没有？对，你们不是得有一个木屋吗？那个木屋里边就有厕所。哪一个木？还有就在这儿，我带你们去看看。还在外面呢。不，就在这儿，你们可以，一起在木屋那儿、阳台那儿吃饭啥的，没问题。哦，这个木屋。对，客厅你也可以搭帐篷，然后里边有一个双人床，有卫生间，然后还有一个阳台，这样在这儿洗澡啊、上卫生间啥都很方便了。这可以搭2个帐篷搭得下不？小帐篷那够呛，搭2个。对。2米几嘛这个？这个不得行，应该不得行，只搭了一个。对，你要是说，比如没有帐篷，你光铺一个那个气垫儿，那反而倒可以不用帐篷啊。反而倒行，要搭帐篷反而倒不行了。这个木屋好钱嘛60一天。？60一天吗？对。有厕所哦，这。对，你看在屋呢。对，有一个双人床，然后这儿一个卫生间。对，然后这是阳台。对，可以在阳台做饭。都在上面，但是下面还是要弄一个。下面我们就住得那么远，我们就一起，我们住一起。我们把那个气垫床，我们睡那个气垫床，把那个小帐篷搭到这里，然后你们3个睡这里噻。帐篷可以。但是他们来看我们还有一家人，他们来他看下戏。可以，没问题。这个离这里挺那个挺远的。对对，反正咱们木屋够大。自己煮饭对，没？自己做饭，然后就在这儿，或者你点外卖也行。还可以点外卖啊？可以，他直接送过来。因为这边大学城就是吃喝玩方便。大学城离这远不远？就这儿就叫大学城。这就是大学城。这边有17所大学，就方圆10公里全是大学。如果等会儿不喜欢，把2个气垫床放到这里，我们就在这睡吧。对。不用帐篷啊。来了吧？先停到这个位置上就行。哎，你们车也到了啊？哎，您跟我联系的吗？哦，您看看那个木屋。你看不看木屋？对，就尽头的那个，一个木屋，一个营位，刚他们已经看了一下了。有卫生间，能洗澡。这地儿可以住2家人，然后下边可以一个营位就行。我快8岁，我7岁半，8岁。电饭煲了。快递。电饭煲。哦，电饭煲。哇，还挺快。哦，京东就是快啊。对，就是这电饭煲。我看见外边图了。到时候这个可以关到里头，把帐篷搭到那里面也可以。啊，可以可以。这个上面有拉链，直接能拉上。它有一层纱，然后有一层布。这个大哥走了是吧？啥？他们走了，我们可以走。对对对，他们走啊。他们出发。这可以搭2个帐篷。就这一个。哪儿啊？这里还有个，那个里面还有个。对。他那个这个。如果说舒服的话，他那里不是还有个空位置吗？是。我们可以都在那个下面，不用去上面。啊不，你只能占1个，因为我有预定。哦，只能对，因为我跟他说，我说只有1个位置，因为他们一会儿就过来了。哦，我们只选一个，先下面。我们在底下嘛，你们在高头录。几个行，我拿。几个拿几个给他那个。好嘞。那个给他那。要在上面的话，就把这个哦，我先端一下，先弄完再说。我拿一个垃圾桶去。高头摆一个帐篷。这上面可以坐一下。拿一个垃圾桶来。拿一个垃圾桶来。把车挪到这儿来，这个中间可以搭2个帐篷，可以摆得下不？应该能摆得下，就看你帐篷多大。我们就想在一起，就把3个帐篷都搭到那儿就可以。3个帐篷都搭这儿。小帐篷，我们这小帐篷。那应该也可以，你这里边搭一个，那儿搭俩吗？
是吧？哦，相当于如果是下雨的话，我们因为晚上他们喜欢在一起玩儿呀，你到那个上面去嘎又。啊，那不知道雨我哪管得了啊？是不这不归我管的。对。没关系的，没关系的。对呀，我想说，如果是下雨的话，我们就把那个铁。然后拿一扫把在这扫一下。没得关系的。好，今天比较匆忙，哪天回头我跟你说，我去，就这几天我下去找你去。你还得去学校那边去接他们去是不？哦，慢点啊。电呢？电方不方便这里？电在这儿，咱们每一个棚子都有水有电，这是水，这是电箱。哦，有电。对。插板我们冲不过呀。我给他发那个这边超市啊、农贸市场啊这些位置了。然后明天还有赶集，赶集离这3公里，明天就有。哪个地方？农贸市场，或者到晚上那边就是超市下边有一个早市，但是它晚上也有很多当地的卖东西的那种。往那前面。对，全是咱们院里，你出不去，要出去就得还是原路返回。哎，对，院里别的地儿出不去，只有这一个口。然后那口那小门口一小房子那儿，对，有一个老头在那儿住着。慢点啊，再过来随时联系啊。对，你这儿搭一个，那地儿搭2个就行，是吧？是吧？你这好多个位置呀？啥？多少个位置都租满了吗？对。现在还空着俩，他们一会儿就都过来了。海涛是你的小孩吗？对，过来点我的小孩。你往那边走一点，你跑到那边来嘛，地就甩了。跑到那边来算。只要过来小孩儿，他就开始兴奋。没关系的。对。他妈也还一个都没得。去送幼儿园不去，去游乐场可以。到时候幼儿园扒他妈身上，揪都揪不下来。我们明天几点钟离开这呀？都可以。都可以吗？对。明天下午人也可以。对，下午比如4、5点钟走也可以。东西赶上长回来。对，咱们不像酒店似的，所以必须到12点，咱们没有那个要求。对。玩上了人家。蓝宝石我起来的。对。气味吧。而且他们家人也家是蓝宝石。哦。我在外面干啥呢？这个小弟弟好像很喜欢和你玩耶。你和他一起玩吧。你教他不会玩。不行，我教不了。还有哪些？我不会教。行，那你们收拾，回去有啥需要回去再喊我啊。你就跟他们在这玩不？那我还得回去。你别回来了，你就玩吧，行不？我还得回来告诉你们要干啥。行，那你要是想去哪回，你喊我一声啊。